OK，那接下来的话，这个地方题目里面再来要求什么呢？就是说要做什么呢？折线图部分，折线图跟直条图两个都要的一个。那另外的话，副主坐标轴其实就是指的是折线图部分。那我们要怎么做？特别重要就是在这个地方，如果你点这个直条图其中一个，其他都会被选取。你按下滑鼠的右键，右键之后的话呢，这边有一个叫做资料数列格式的选项，这个资料数列格式选项里面的话，它这边有一个会出现有个主坐标轴跟副坐标轴，你就把它点副坐标轴一下，按关闭就可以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副坐标轴呢，就出现了。不过呢，副坐标轴出现的东西不是我们要的那个折线图，所以呢，请各位再点一下出现的这个副坐标轴，然后按一下滑鼠的右键，在上方按右键呢，把它变更一下。把它变更为什么呢？变更为这个折线图，那么这个地方在折线图里面呢，它要求我们是选的是含有资料标记的折线图这个选项，应该是第四个按一个确定，这样它就变成一个折线图了。也就是说，你一个图里面可以放两种图形进来，OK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其实就一目了然，很清楚吧？也就是说呢，里面含有，怎么样？这边有个。含有资料标记折线图，其实就是加总，就是金额的部分，然后对应到副坐标轴的部分。另外的话呢，再来就是直条图的资料标签显示在终点外侧。那什么叫做资料标签呢？其实就是说这个图高度多少，我要这样对照不好看，所以通常会怎么做呢？选直条图之后有没有？再到版面配置这个地方，找到所谓的资料标签。那资料标签里面它要在哪里呢？终点外侧，所以你把终点外侧点下去，你会发现上面就有数字跳出来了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因为有时候你高度看起来，大概这么高，可是多少有没有？你不知道，你还要再比对这边的数字，不好看。所以呢，你其实按版面配置里面就有个，这个就叫资料标签。OK，那我们就完成了资料标签的设定了。这个是再来就是资料标签再来图例的部分，要在图表的下方。那什么叫做图例前面的题目也有讲到，图例就这个东西，这个旁边可以把它叉叉关掉，就是这个东西，这个就是一个图例。图例就告诉你说呢，红色的部分就是加总金额那这个蓝色的是放款笔数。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我们如果要把它放在下面的话也非常简单，在版面配置里面一样会有图例。图例部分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改为什么呢？在下方显示图例，点下去就好了。你会发现这个地方就放到下面来了。再来就是说呢，图例栏位按钮必须设定全部隐藏，栏位按钮，那栏位按钮在哪里呢？基本上就是这个有个池的按右键，这边会出现呢，在图表上隐藏所有栏位按钮，你把它按下去，特别就在池的地方按右键点下去。这样的话呢，图例部分的栏位部分就会被隐藏起来了。OK，那最后还有什么呢？在上方增加图表标题，叫预期放款统计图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必须要设定这些格式。预期放款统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直接在版面配置里面呢，有没有看到有一个叫什么图表标题的？要放在哪里呢？图表的上方，你可以放在中间，你也可以放在上方，或者不要，预设是不要。那这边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把它点一下。那名称的话呢，就是把刚刚的这个名称把它打上，叫预期放款统计图。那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就把这个，预期预期放款统计打上去，打上去之后的话呢，再把它选取。选取之后的话，常用里面第一个呢，题目要求什么？要标楷体，所以请你把这地方。找到那个标楷体部分呢，把它设定为标楷体。再来的话呢，除了标楷体之外的话，还有什么呢？18栏粗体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把字原来是18，然后粗体已经是粗体了，所以基本上只要标楷体跟什么蓝色字就可以。蓝色的话在这里，这蓝色点下去，那这样的话呢，这一题就完成了。所以做完毕之后呢，你看一下，基本上第一个。一定要是折线图的这个地方一定要增加这个折线图，然后外侧有没有？然后嘿，第二大，第二是我看一下，第二是，
在哪一个部分？设定吗？其实这个地方就已经设定好了，就已经设定好，因为它已经副标数副的坐标轴，我们不是点下去的嘛，对不对哈？那本来就有主坐标轴，所以这个第二步需要设定，它已经就有了。OK 哦，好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就是做完之后类似像长得像这样子。好，那你可以看一下，主要你要熟悉的就是上面这些东西，版面配置啦。其实每一个对应到图表标题嘛，对不对？坐标轴标题，那坐标标轴应该有分 x 跟 y 嘛，x 是横向的，y 是纵向。我讲这一部分没有问题。那还有什么呢？图例，还有什么呢？资料标签，还有运算表，这比较少用。还有坐标轴格线，那格线上一题有用到，哦，还有绘图区。好，等等的，我想你如果把这些都熟悉的话，将来做这种漂亮的图表就不会有问题了。OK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